买东西也能起冲突，贾斯汀自认没眼光。进去那个超市也要买东西，我不知道他要买什么，真的不知道你要什么，你跟我讲要什么，他就把那个面丢到我身上。啊，这一点我觉得我们要帮他讲话。他不会挑刺的，我不会挑女人，就是这样。周一至周五晚间10点半，二分之一强。